现敌方的机甲。连续上风，上级同胞，在我航海区有敌轮弹声，风，风。此次演练，我们紧贴使命任务需求，开展背靠背实战化对抗演练。演练中采取临急下达敌情的方式展开，不断检验和锤炼官兵实际使用武器的能力和应急处置水平。